今年甲组高中排球联赛，雄雄出现一队正七分也毋过真厉害队伍哦，就是龙镇高中。因的排球队自2017年才成立，虽讲这个练习的资源是真欠缺，也毋过今年却连续赢7场，摕到第3名。稍等来7点半，青春咱的梦，咱做伙来看这场台中海线高中生是安怎拍拼的。伫球场跳起来杀球，冲过把球救起来。 这个球员当咧大车拼。今年甲组高中排球联赛伫屏东市举行决赛，伫预赛连赢7场的龙镇高中，4强的比赛对阵真强的队伍丰原高商。球员因为紧张，这场煞输去，无机会拼冠军。教练甲球员甲心情调整好势，要来面对明仔载的比赛。第一届来决赛，然后因仔甲阮教练的经验可能真正较不足。 就是因为安尼，所以因仔伫咧后壁小可兴奋的时阵，佮加上伊真正就想要赢的时阵，反而导致伊有反效果出现，可能肌肉太紧绷，到尾落人开始陆续抽筋。伫台中海线的龙镇高中排球队，2017年成立的时阵，资源是真欠缺，为着练习，还阁要甲北京学校借场地。即卖体育馆嘛是最近这几年才起好，迄人球队都连要招募球员嘛无啥顺利。 我们龙津高中，我们位于台中的海线的最南端。那我们其实交通不太方便，而且我们学校里面没有学生宿舍，所以我们的教练每一年都很辛苦的到外县市去招募顶尖的排球的选手但其实都不是很顺利。今仔日要来拼摕第3名，球员的家长嘛做伙来现场甲因加油。龙镇高中的排球队准备好势要来车拼，这个球员展现出唔放弃的决心。 昨天教练跟我们说，我们是有准备的，所以我们只要做好我们自己的事情，就可以拿下胜利。放开打，不要紧张，我们都准备好了，今天一定会胜利的。徛起伫颁奖台，球员证明因绵软练习是有价值的，因过捌互看轻，捌受质疑。不过因下心诚拍拼训练，因要互大家知影讲，拍拼会当下过限制，为台中海线出发，向梦想起飞。记者陈雅纯、梁新维综合报道。